10月28日，第37届东京国际电影节在万众瞩目中盛大开幕，红毯之上星光熠熠，国内外影视明星纷纷盛装出席，为这场电影界的盛宴增添了无限光彩。赵丽颖一袭鎏金长裙，端庄大气。辛芷蕾则身穿黑色薄纱裙，妩媚优雅，二人一同携星座乔岩的心事登场。樱桃董子健刘昊然也合体现身红毯，黑色造型气场全开。张钧甯身穿黑色抹胸长裙亮相，她笑容明艳，在人群中气质出众。黄晓明与阳光俱乐部主创团队一同亮相，他身穿黑色风衣，帅气十足，尽显成熟魅力。自官宣新恋情以来，黄晓明的状态愈发年轻，备受网友关注。梁朝伟则以一身丝绒西装亮相，绅士感十足，展现了其独特的个人魅力。同时，女儿的女儿主演张艾嘉也优雅亮相，为电影节增添了一抹温馨的色彩。徐峥则头戴礼帽，与一众中国电影人低调现身，共同见证这一电影盛世。